洛师兄说得派人守在外面，防止有漏网之鱼。师兄果然是师兄，你们都让开，否则我就不客气了。哼，我就喜欢有胆量的丫头。放心，我不会伤你太重的。抓住他们！小丫头皮肤挺嫩的，离我徒弟远点。 徒弟，你添什么乱？不要命了？我脑子清醒，但我身体不受控制啊！喂，撒错了，住手！给我打！给我往 你这破，冲之破，贯通！你突破斩破了，<coughs> 还有冲之破，你怎么突破斩破的？你教教为师呗。我就想着你都护着我了，总不能让你被打死吧？莫名其妙就有力气了。莫名其妙？你这让为师怎么学啊？学不会就让开，这里我挡着，想个办法出去，找到师傅救哥哥，走。手下必留情了，一起上，把他们给我抓起来。 剑鬼，不过是刚才被石中天打中，现在也要死了。 嘘，跟我走。等等。 No. 师兄怎么样了？那边怎么样了？没事，我看错了，继续查。鲍师兄，我们发现一扇后门被撬开了。我就说，他们真能上天遁地了。对秦家人，我还是得亲自去，才够礼数。 你，你方才怎么做到的？可能是经之破。方才情急之下，这个破之力一下从经脉中偶然窜出。你能听见了？是突破了吗？你在前行中断斩破，初面师傅说过，斩破前行中断会遭受反噬重伤。来不及了。 洛霆不会放过陆平，我不能让斋风弟子就这么被欺负、啊。找到了，陆平他们有危险了。洛霆马上就要追上来了，咱们必须找个地方，尽快斩破。 陆平，夏伯简是想利用此事对付我哥。若我斩了破，秦家就完了。我们先出去，再找哥哥一起想办法。不行，你现在还没有突破斩魄，没有任何反抗之力。我不会让你出去，便宜了洛霆他们。走。五塔救命之恩，我很感激你，但我们终究还是不同。 你只要对你自己负责，而我背后有整个秦家，我们还是各走各的路吧。